双世重飞三回归热播中，除了坦诚夫妻梁杰和邢昭麟合体外，这次也加入了新面孔演出，像是演过长歌行的方逸伦，古装扮相俊美的他在剧中却是爱情运美还宿醉。不止在长歌行中爱不到长歌，这次在双世重飞三中饰演莫言成又是同样命运。明明跟穿越前的瞿檀儿是青梅竹马，但穿越后的檀儿爱的却是自己的弟弟，心情好复杂。我早就和你说过，无论我为你做什么都是我心甘情愿，只要你还是你，我便爱你。都怪我一直没发现。檀儿，刚才谢谢你了。刚才谢谢你了。谢谢你让我想起别人。原本他爱他，他爱他，但跟曲小檀有着三世情缘的晨晨，最后还是爱上了檀儿，那复杂的三角恋有了结果。悲惨的言承没得到爱情，只得到一封和离书。言承啊，这是和离的文书，你若觉得有什么不妥你尽管提。对不起。也只有和离才能。你若气我，就别装作一副对我好的模样。少一份你可笑的补偿，就少一份我期待落空的心痛。被和离的言承最后还是嫁给自己不喜欢的人，真的很想送言承这首歌。我爱的人不是我的爱人，他心里每一寸都属于。希望在下一部戏剧里方逸伦能爱对人啊。